些故事就像绵延的支线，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自己比较喜欢的词，然后就画一些简笔画或者一个大概介绍一下。咱们同一个，一个一个。可以一个一个，可以三个。来这个，来这个。不是，同门同管，咱一块儿上学去。讲解一下吗？就是题目是什么？能帮我读一下吗？对，把一切都吹干净。我可以让你来跟他沟通一下。我在哪？再来一个。因为我觉得我这个很难超越。第一个风格。镜子中的我，这是我第二个镜子中的我。哎，你这是方边镜子，这是抽象的。啥呀？是烧烤吗？不光晚餐。听见了呀，这个意义。感觉哥姐还没醒过来呗，是不是？占用了最多的板子，我还想再画，我还想再画，都会画上了。还有的画，还有还有。哎，来感觉了，来感觉，来感觉了，就是一发不可收拾。咱都给画上了，思想。这是第十七组 ，number 第十七这个。第十七，那我就不干了。妈，这个点亮。啊，这真是来灵感。白色点亮。这个点挺亮。难以超越了。对。三个大作。全都用完了。全都用完了。灵感就是时装周为什么一年出两次？啊，知道吧？他每个人他灵感会有不同的时候，就像我今天用过太多。您这出了三次，肯定有这个。那评价一下哪部是集大成者？这三个。难分伯仲，难分伯仲。艺术这个东西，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反正就是对生命的一种感悟吧。太深了，深了，有点深了。给大家展示一下你俩的。好。那边赢了，不是，咱们家里都下不了。我家网上就得讲给你画吧。他那画已经，我再添一笔就是画，就添足，添一个点儿都不行。再添一点都不用。对。来吧，展示吧，我这个就是一个这个夺冠师傅。小弟子，我用停电的夜晚，然后就是在家里面点个蜡烛。我以为像三口点评点评谁是最灵魂那天这我跟你说有的时候我们俩根本有的时候就要做减法对不对有的时候要做减法时尚那个东西也是这样对吧减法不需要说太多减法自己悟吧不需要说太多深了我就想给我这个捐了以后的人们都应该裸奔深了做减法不需要说太多游泳这个项目是怎么火起来的不需要说太多这东西一定要找着老师捏张照片不错啊拍张平面你俩要不再换几个？不行，天赋有限。不怕真 real， 就怕假绅士。不怕
申虚伪就算显而易见。申虚伪。来，慢点。气氛平均。下面有请某著名组合，这个团里边有三个人，有一个温文尔雅，气质超模，有一个古灵精怪可爱，还有一个知书达理遇事不惊。好，下面有请某著名男团王冉一部会场中央。找你玩，隔壁找你玩，你都不理大哥了。虽然我觉得，我觉得等我被电成那根钢，我说你就完全不给我。现在台子很。问你还好吗？别对我。
忽显得赤裸，忽冷忽热的闪躲，渐行渐远的你我，是这还在拥挤的人海，假装画面有你的未来，未来他会有怎样安排？ Baby I still believe, tell me will you be 驱散这阴霾，你是否也怀念那未来？生命虽黑，没